1998年Nissan341，行驶60到70公里间，很明显的右方有哦哦哦的噪音。现在请技师来检查，这是右后轮。旋转的时候就听到轮轴有很明显的噪音出现。经过技师判断，这是后轮的轴承磨损。拆下右后轮，现在拆开了羊角盖，然后拆开了安全插销，准备把轮轴螺丝拆松。现在看到的是后刹车来令片跟后刹车分帮，它的轴承培林在这个位置，在刹车盘的中间，这刹车鼓的中间。这个是我们俗称的哈弗，通常除了目测，我们还可以用，这个就是它轮毂它中心培林磨损之后转动出来的声音。现在这个后轮轴承它是跟 HAF 总成轮毂总成做在一起，所以更换一个这个后轮的 HAF 总成轮毂的总成，这个换上去应该杂音就没有了，快速方便。专业，这样子就完成了。再把刹车鼓装回去，轮轴打紧，刹车鼓装。